年末将至，人力银行调查，今年企业整体发放的年终奖金平均将达到1.33个月，创下9年来新高。其中还是有金融业以平均2.07个月夺冠，最惨的还是住宿餐饮业，预估平均只有0.85个月。不过人力银行也分析，现在疫情趋缓，加上内需市场升温，住宿餐饮业的景气有望慢慢复苏。年末将至，上班族预计今年能拿多少年终奖金？1到3个月，当然越多越好。我们公司固定3个月，最近景气也不太好，共体时间吧。一名男网友 po 网抱怨，他预计明年初离职，但似乎遭到公司故意扣年终奖金，跟其他同事相比，他只拿了1/4。天文一出，有网友表示，年终奖金并不是公司必须给的，建议下次演戏要演到最后。根据人力银行调查，今年年终奖金预估将有95.9%的企业会发放，平均金额落在1.33个月，创下9年来新高。与去年相比，等于约多给7天薪水。若依照行业别来看，预估发放年终奖金平均排名第1名依旧是金融业，超过2个月夺冠；第2、第3名分别是半导体业1.78个月和营建业，其中金融业已经连续12年称霸冠军。但预期年终最后1名仍是受疫情冲击最大的住宿餐饮业。平均仅给出0.85个月，甚至有超过1成的餐饮业者不给年终。它比去年又多了0.35个月，因为疫情的逐步获得管控，是明年在薪资相关或者是年终或相关的福利，有可能蛮大的几率它会持续往上走。人力银行也调查，今年平均年薪67.7万，年增率3.1%，创下7年来新高。部分企业有望明年调薪，尤其半导体业有超过70%公司将会调薪。另外还有医疗服务业以及软体网络业。但受到俄乌战争和疫情影响，仍有超过80%企业对未来全球景气不乐观。记者杨小玉、陈建国台北采访报道。